去炮台玩啊！以前我经常去炮台玩。好了，完事了就。栋哥这狗啊，撒好了啊，多吃点。准备，灯光音响乐队做好准备。放，速度要快，放，踏雪出来了，放。哎，他俩不放了，不放。石峰他也不放，啊不放，一会儿单位。东哥又干啥呢？你那狗还喂，你那狗就叫你那么喂的。感谢大黄好宝宝送的热气球，点赞，感谢冰儿老妹儿。感谢送的跑车，感谢江丹妮老妹儿送的跑车，感谢江丹妮老妹儿送的跑车，感谢冰儿老妹儿。这回不咬了吧？啊，他也不害怕了吧？慢慢就好了。感谢珊瑚老妹儿的跑车。东哥返群了，感谢开心小杜，感谢 ABCD 老妹儿送的跑车，感谢我杨姐，感谢奶茶老妹儿的大飞机，他俩毛还呛着呢，他准备要干呢，雕快跑了，蛋蛋藏鸡腿了，不能吧？不能吧？海螺回来了。菜刀搁这呢。刚才放的最晚的不易放的菜刀，看看。最先放的是菜刀啊！快吃！这不菜刀吗？好多黑狗啊！这溜全是黑狗啊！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、10个，多吃，吃宝宝好干活。感谢大黄好宝宝。感谢杰克大魔王送的大飞机，感谢我追逐老妹儿的大飞机，感谢我冰儿老妹儿的大飞机，点赞，谢我冰儿老妹儿。都吃饱了，他不饿。我跟你说，要饿了，他哐造。那他们先吃肉啊！感谢小朵拉斯送的跑车，谢我追逐老妹儿的大飞机。便秘好了，他想往车上拉个粑粑。没点关注给宇宙点关注，点赞。没加灯牌加个灯牌。
现在我的灯牌多少了？加个粉丝团，粉丝团现在多少人了？干啥呀？这谁呀？这他妈谁？这家他妈厉害呀！白漂亮。啊，这个是巴顿干的。哪个？这巴顿干的，这往这点拉。10万了，没加灯牌，加灯牌啊！看人这狗他妈厉害啊！啊！开水路。你看给帅哥感谢送的跑车。感谢送的跑车。开水路。你看帅哥笑，感谢研发老妹儿，9000没到10万呢。几万了，大半瓶了。大半瓶了。没啥看的了，拉那么高，哎呀妈，一天他妈一天老咱们找笑了。这给帅哥笑的。你那边吧。哎呦，太好玩了！狗一多，你知道它啥样都有啊。没给点关注的给点关注。嗨！看着胖，油光锃亮。一会儿啊，一会儿咱就播完了，我赶快有没有饭呢？给我吃口饭呢，饿了。你看我给你做饭，我叫饭去。你个给我炖个鸡吧，我想吃鸡啊。有猪蹄子，有猪蹄子。对，还有猪蹄子。这下米线给你碗米线不行。完了那个一会儿你开啊。一会儿。开一点哈。喂。没给点关注，给点关注。完了，一会儿咱们去把这个狗还得去送到宝鸡去。那个狗没啥事啊，到那会儿就打2天消人针就完事了。感谢送的墨镜，咱俩几点能到？9点，到宝鸡得4个小时，得开4个小时，4个半小时吧。感谢貌似9点半、10点、11点、12点、1点、2点，得2点能到。